中共反常连续减持美债金融核弹真要报。在七月美债需求反弹的背景下，中共延续六月的做法，再次小规模减持美债，外界关注北京或使用抛售美债的金融核弹报复美国，但分析普遍指中方抛售美债的可能性很低。广告，根据美国财政部周二9月18日公布的数据，七月末中共所持美国国债降至 1.171 万亿美元，为今年一月之后的最低六月份则为 1.179 万亿美元，该月也较五月减持了4.4亿美元，被视为中共持有美债中介的比例。17月持仓也减少2亿美元，但六月曾增持42亿美元。不过虽然七月有小规模减持，中国仍然是美国的第一大债权国。另外从总体数据看，七月美债需求正在回升，国际投资者购入美债增加，日本、沙特阿拉伯、台湾、新加坡及法国当月都有增持。而正是在七月初，中美首轮关税战开打，日前刚刚进入第三轮，外界盯紧中共是否抛售美债作为报复手段。不过港媒19日引述分析师指，七月的关税战导致人民币下跌约 2%， 因此中共当月减持美债的一大原因可能是套现后用来支持人民币汇率，而非用作贸易战武器。美国之音19日报道也指出，数据显示中共并没有大规模抛售美债报复美国。 CNBC 引述投顾公司 Mitolians Securities 主管布雷纳 Andrew Brenner 的分析指，中共不会抛售美债，因为没有更好的投资选择。试想，中国是愿意持有两年利率 2.8% 的美国国债，还是两年利率负 0.53% 的德国国债呢？港媒总结，此前多方分析指，中共抛美债伤人亦自伤，不会轻易使用，具体原因有三个：一是抛售压低美债价格，也会侵蚀中共持有的美债价值；二是抛售对美债影响其实不大，即使出售包括比利时托管账户在内的所有美债，十年期美债收益率也仅会上升 0.3 个百分点，对美国损伤有限；三是抛售美债很可能导致美元下跌，人民币升值，不利中国出口。不过也有港媒评论，中共贸易战报复手段，实趁从中共目前的表现来看，难以保证北京能一直保持理性。